哪一个啊？啊？有前轮是吧？哦，好嘞。有前轮。戳了个钉子是吧？哎呦，是，我也看到了，看见吗？那么大一个钉子，看到了。是你们能钓钓鱼，像我们都出不了门。海里容易失电了。对，一点也不讲。就是这个大螺丝钉。你干什么？工地上干活。今天不忙，钓鱼去了。这不下雨吗？昨天下雨了，没法干。休息一下。哎呦，这个大一点，那个对。对，是。现在你太人拔也不行，这钢圈现在不行。以前铁钢圈行，你知道吧？现在是铝合金的，你拔不行。嘿，哎呦，那么大。大洞那么大，胶一干了，把它往上一贴。就跟那个我骑那个自行车那个轮胎一样。对吧？对。那个戳一戳。以前那个自行车是吧？对。对的，是的。跟那是一样的。我现在真空胎。对。还有一种是哪一种？锚固定，还有活补。活补就是用电把它生胶给它压在一起了，那一个融合在一起了，那个。那哪种好？活补好。那这个是？这个是最简单的补。最原始。对的。对，最原始的。跟这个一样，这个太大。全是机械化。这个车还好，有那个大卡车那个还好。那个也能搞得动哈。那个费点劲。一般的这个是多少？2.5年。这个不算，这个上好气密芯以后再量一下才算呢。这时候量一下才算多少。好了。这一会儿还凉快一点了，好一点。刚才我们干那个活热死了。进没进声音听起来不一样，是不是？进了，瞧你脸落下来。好了总洗车了。是下雨，工地上都是泥，收拾东西。好了，这一个胎补好了，这一会儿没那么热了，刚才补那个胎热死了。